来消费也消费一下，嗯，再给他换了。没卡是要吧？没吧，好，里面没卡的。自己刮的。手机去了，他的就装卡。看手机。靠自己刮啊，装啥装嘛是。玩手机的人贴车衣还是有用的。就跳智鸟，出卖智鸟的鸡，五年了，新夸个鸡，夸吧，一下子就五年了个，五年了，对呀、啊，没事，真是一点事都没有啊，完全没事，没事，连个印子都没有。开车玩手机的人还是要贴个车衣啊，从一个小年轻变成中年大叔。中年大叔五年你还是没有变，我看你不要闹啊，不就放这么洋气，你看就放你把贴这贴放一下啊，你知道放了这个小花小特还是有效果的，这东西对啊，就特别这种时候是吧，这样一点事都没有，那个你啊，你车都完了，你想去哈？还是车技还是好的啊？啊，这就行。老板说，太久没来消费了，要来消费一下，换一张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保险杠车也贴完了。来车漆都没碰到，这车一换又是新的，然后让他把这个车牌框一些，框子就不好看，这一个银色的有点太显眼了，装好就 OK 了。妹子，阿小卡，